来看国际消息，南韩总统李在明伫咧6月上任了后，是第2摆来出访，甲日本的首相石破茂会谈，发表联合声明。所来李在明要出访美国，也这是日本、韩国建交以来伫美、日、韩3国的合作关系当中，第一个先访问日本，搁再去美国的韩国总统。 上任2个多月，韩国总统李在明坐专机伫23访问日本，并且甲日本首相赵朴博伫官邸会谈。原来这是日本甲韩国对1965年建交以来，伫美国、日本、韩国3国的合作关系当中，第一位先访问日本，再个访问美国的韩国总统。另外，李在明毋但伫韩国的光复节，也就是对日战争胜利纪念日的时，讲日本是南韩经济成长真要紧的伙伴，也选择伫纪念日无偌久了后出访日本。外界解读李在明是为着现实的考虑，因为日本甲韩国拢长咧处理甲美国微妙的关系。也有专家讲，李在明想要伫甲川普举行领袖会议进前，先了解日本甲美国关税谈判的经验。 오늘을 계기로 양국 정상 간 셔틀 외교도 재개되었습니다. 이는 민주 대한민국의 복귀 이후 한일 관계가 조속히 정상 궤도에 올랐음을 보여주는 것입니다. 日本甲韩国的会谈一开始先分别派几位代表，了后佮举行扩大会谈，办局要2点钟，比原底规划佮较长。原来让17档的日韩领袖联合声明，日本首相赵朴博也讲，两国的战略环境佮较复杂，也因为安尼，互日本甲韩国，甚至是美国、日本、韓國的关系愈来愈親。の間では幅広い交流が 着実に積み重ねられております。同時に隣国であるがゆえに難しい問題も存在しておりますが、一貫した政策をとってまいります。 李在明的声明当中，搁再重新强调对朝鲜半岛的和平承诺唔变。不过，伫即阵北韩的官媒中央通讯社也报道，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第23去看2粒新型防空飞弹的试射，也讲新的飞弹武器系统对无人机甲飞弹等等的目标有真出众的作战能力。只是伫报道当中无讲到飞弹的细节甲试射的地点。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